哇，兄弟们，这个蘑菇你们认不认识啊？出发，他们跟我说洞口最近出蘑菇了啊！我们今天前往洞口去茶树菇。你们有没有见过茶树菇啊？给你们看，这一整片全部都是茶场，然后上面也是。我们现在要准备进山开凿啊，看我们的茶树菇到底长什么样子。Go go go！ 又是这种路，哎。每次好像碰到这种路，我们都能找到不少的收获。哎呦，差点摔倒了！进山，开搞！看，我们发现了第一个茶树菇，这个杆子这么细的，还挺漂亮的。被人家打在手中取了。被人家取了是吧？哦，还挺漂亮的。来，第一颗，这下面发现了一朵，这个颜色。不仔细看的话，还真看不清。话说这个蘑菇是真漂亮啊！又发现了一朵小小的，大的嘞，我为什么今天碰到的全是这种小的？大的一个都没碰到。哇塞，那一个在草丛里面的被我发现了，真的是的。哇，这朵还可以啊，小脚杆子，长腰摆，不错不错。据说这个蘑菇味道很鲜美啊，他说煮起来滑滑的，我也没吃过，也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今天替你们尝一下啊，看看这一朵长相啊，这个就是刚刚冒出来的，这里是不是？是的，哪里啊？这里我来了，被我折断了，不好意思，你的长腰杆子被我折断了。一走过来就发现了一个。这一个呢还挺漂亮，看很圆润啊，这个脚杆子这么粗壮。哇，兄弟们，这个蘑菇你们认不认识啊？你们有没有见过这个蘑菇啊？我也是第一次来采这个蘑菇啊，这么大一朵，漂亮。这里还有一朵，给你们看看。哇塞，这里2朵，下面还有一朵小的。哦，来，这里发现了4个，1个、2个，哇塞，漂亮！3朵、4朵，1、2、3、4，极为漂亮，看到没有？很嫩很嫩的茶树菇啊，你们那边有的吃吗？发现了一朵超级大的巨无霸，好大一朵！哇塞，我都不知道这个怎么取，又怕把它搞断。哎呀，哇，总算是给它呼出来了！我的天哪，这一朵漂亮！早上的露水打在上面，看到没有？这一颗漂亮了，这纹路鲜艳啊！看这里一朵超级大的，又是2朵嘞，下面还有1朵，2朵一起去了。哇塞，这个粗啊，又大又粗，2个极品，2个极品。哇塞，取都取不出来呀！我走了一半。哇，漂亮漂亮，刚刚长出来的，树莓也开始熟了啊。
今天的菌王，菌中之王啊，最漂亮的一朵了。兄弟们，这个茶树果你们说漂不漂亮？你看啊，这么粗的脚杆子啊！今天早上赶了个大早，5点钟过来的，你看取了这么多啊，满满的。这里取了半筐，这么大一朵，哎，这里取了1筐，这里还有小半筐啊。兄弟们，有喜欢取蘑菇的啊，要记得给波哥点一个关注了啊！我们下次带你进山里面去采蘑菇啊！看。